朋友聊四季，天天都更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来看一场特别的新手与野兽的一场比赛。那这场比赛呢，宗旨就是要让一位顶尖玩家，然后再配上大约是1500分到1800分之间的玩家，去做一个搭配啊，看可不可以由新手带老手，进行一个比赛的提升哦。那我觉得这个比赛蛮特别哦，而且有我们熟知的玩家这个 NBL 与他的老婆周拉贡啊，那周拉贡呢也是我们台湾玩家啊，知名实况主这个小恐龙。小恐龙呢，他好像像是跟 NBL 聚在一起的样子吧？啊，应该是吧，不然就没有跟他们联络了。小恐龙呢，他跟 NBL 是一对佳偶。那大家如果想要支持他们的话，也可以到 NBL 的 Twitch 直播台上面哦。偶尔去赞助他们一下也是 OK 的。那小恐龙呢，他也跟 Cloud 常常会去讨论一些战术，或是分享一些战术给大家知道。那有兴趣的玩家们也可以去搜寻 Cloud 的频道或是小恐龙频道，都是 OK 的。那先来介绍一下小恐龙这边选择的是立陶宛人。立陶宛人他的特色，一开始的城镇中心会给100肉，而且他的骑士呢跟他的保兵猎蹄师每捡一个生物都可以增加一攻的伤害，而且他猎蹄师还是无视对方防御力的一个单位哦，所以立陶宛是非常强大一个后期文明哦。那他前期呢也并不弱哦，因为他的枪兵跟矛兵的移动速度很快哦，通常可以在封建时代哦拿到一个垃圾兵的主动权，所以本身来说立陶宛是一个，对我来说啊是一个 A 级文明哦，并不弱的。那接下来看一下 NBL 选的是达鲁皮图人。达鲁皮图人在游牧的一个特色哦，是他的码头产出来的渔船哦，是两倍的肉量吸带量哦，所以造成说他在就远洋捕鱼的时候可以捕得更久，肉类的获取的速度更快一点。有人会说可能甚至会比日本还要快哦，虽然日本也有这个捕鱼的速度加成哦，但两倍吸带量其实也是蛮多的哦。这个救护车，不好意思，应该是录进去了。好，那我们继续讲达鲁皮图人。达鲁皮图人的马钩呢，跟战矛兵哦，攻击速度也是最快的文明哦。而且他后期有这个银冠技术，医疗队友可以让大象自动回血，马钩跟这个工程战象回血速度都是超级快速的。那后期的达鲁皮图人哦，也可以打这个骆马哦，或者是打这个步兵哦，乌兹钢都是可以的。那乌兹钢的效果可以让他的骑兵单位还有这个步兵单位可以无视对方的防御力进行攻击，所以这位家就直接选择了一个无视对方装甲的一个策略，那我觉得蛮有戏的。立陶宛是骑兵无视装甲，那达鲁皮图则是步兵乌兹钢无视对方装甲，蛮有趣的一个开局。那来看一下绿色是选择了朝鲜，那朝鲜这个文明在阿拉伯来说，不是阿拉伯，在这个游牧来说也是一个不错的文明，尤其是它的马战车城堡时代是很难解的，而且即使不是城堡时代封建时代开始插箭塔开镐也是蛮厉害的，因为它的箭塔可以免费升级，而且挖石头速度很快，配石头的人可以不用配这么多就可以插出连环塔，所以朝鲜来说在海战也是不弱的，因为它有这个龟甲战船也可以使用，所以种种的要素来说，朝鲜在游牧是一个不弱的文明哦。接下来看一下蒙古，蒙古来说的话会比较偏向于打后期哦。那这位玩家是比较资深的，我们俗称的野兽玩家，他好像是2500分吧，还是2600的样子，好像是德国玩家哦，没有记错的话应该是。那他玩蒙古的话，在游牧来说并不是非常吃香，因为他要到非常后期才能 carry 哦。要转出蒙古图记啊，或是转出骆马、草原骑兵之类的单位进行前压优势才会比较大一点。在那之前他的优势并不会非常明显，因为他只有吃这个野猪啊的速度会加成会更快一点哦。所以现在这个蓝色有两个选择可以打，一个是打直城一个是骆马开，不然就是一个速封打这个海战，这都是比较常看到的游牧的蒙古的打法。那我应该是觉得他会打一个速封建时代，然后转战船开始去打海。由老手去打海的好处就是让对方没有肉，自己肉量会更多一点，会比较好一点，而且也比较容易打赢哦。好，那这边看到新手这边是玩
朝鲜人。朝鲜人的话，如果他会打连环塔的话，就可以做很多事咯。哦，结果这边新手直接把小恐龙村民，不对哦，这个是小恐龙去打他的村民吗？好像是欸。哇，小恐龙直接把人家围起来暴打一波。开始搞事啦，小恐龙。有料有料 ,OK, 把自己家里围好了。小恐龙这边要遇到两家哦，这有点麻烦，因为他现在是被两家包围住的状况。反而是 MBL 是世外桃源啊，旁边完全没有人哦。这个渔船出到了八艘渔船，吃了非常多，双渔船在出的，可能是想要打一波气海流。如果对方不来搞的话，还可以搞这个转出战船来哦。好，那目前看到蒙古这边应该是要来打直城了。22批上风，然后7艘渔船，这个经济量通常是打直城的经济量，看起来是。哦，这边这场比赛我是没看，所以我只能用猜测。好，然后这边用羊探路，终于探到 NBL 家里哦，这边突然变 NBL 的羊，那应该意识到自己的位置已经被暴露出去了。小恐龙的渔船跟 NBL 的渔船其实蛮接近的，就不知道这两边谁会来打海了，应该是小恐龙打海了。NBL 可能会直接纯龙 carry。两边都没人打海啊，小恐龙应该是不会打海，因为他旁边会有人，但他不打海的话就只能 NBL 打海了。那 NBL 这边好像也没有打海的意思，这么和平啊，这一场两边都没有想要打海，挺有趣的，镜像不打海。好，这边 NBL 直城上去点了一级伐木，还有城堡时代升级。好，蒙古这边也是直城上去咯。朝鲜这边才跟升到封建时代而已，好，超多人挖石头，八人挖石，本来是想要打塔攻哦。好，这边也是要直城，但直城时间有点怪怪的，但没有关系，哦，这就是新手与野兽啊，对不对？好，这时候是由老手的这一方蒙古拉了四只村民哦，对梦想开始暴打。好，当然小恐龙这边反应很快，拉了两个村民过来盖房子。好，这边开始打海战咯， NBL 直接转出打海战的配置。好，两艘火战船开始烧渔船的部分。蒙古跟朝鲜哦，两边直接弃海，海战完全不打。好，这边直接开始插起了箭塔，当然小恐龙这边也是补了一根箭塔在后面，朝鲜这边也是补了一根箭塔防守。好，这里补了一根城堡，直接控住了两个重要的矿区哦，石头跟黄金直接没了。好，当然小恐龙也是补了一个城堡在这面，想要来拆除外面这根箭塔，这边再继续围了起来。当然这边可能会有断金的可能性哦，这根城堡是控到了这块黄金的。好，那目前看到 NBL 已经把对方的渔船哦烧个稀巴烂了啊，直接变火战船开始控海成功。那小恐龙就不用担心断肉的问题了。这个有海有木的优点就是可以捕鱼哦，你的地形并不会遇到太烂的问题哦，直接断肉造成直接爆炸的问题哦，这是有海有木的一个优点。缺点部分就是地图比较小，而且还要打海战会有点比较困难一点，复杂度也是有的，不像这个无海有木一样，陆地有木一样比较单纯。好 ，NBL 这边开始，不是小恐龙把这边村民开始拉走了，这边蒙古开始在转出蒙古图记。朝鲜则是把一根城堡盖在右边，想要来压制 NBL 的伐木区，哎，想要打出一个洞来。那 NBL 完全屌都不屌，开出第二个城镇中心，补了一个箭塔，稍微防守而已，转出了两个老头来招降对方的蒙古图记或是马战车。那马战车我们刚刚开头有讲到，是城堡时代游牧来说是一个很难解的单位哦，基本上要打赢它啊，就用这个大量战矛兵哦，或者是用大量骑士哦压制才可以哦，不然就是用老头去压制对手马战车也是可以考虑的。好，小恐龙这边转出了几只猎蹄师，准备要来防守对方的蒙古图记，这里补下了一级的马凯。那猎蹄师这个单位哦，虽然血量上来说跟骑士是一样的，但到了后期哦，可能血量会比这个重装骑士啊，或是比游侠还要少一点哦。但它的优点就是150滴血，然后可以因为生物增加攻击力，还可以用这个无视对方的装甲的效果去压制敌人。好，小恐龙这边打得很厉害哦，
这个城堡盖住之后，对方不敢过来，捡了一个生物，加了一攻。好，这边可以去往前推，血量的回家补血。右边这边开 TC 开农，确保金矿处。OK， 该做的都有做到，但是这里很尴尬，这边朝鲜的马战车过来就会很难打，这边可能老头不能断哦，要一直疯狂的按了。如果马战车过来，他就完全没辙了。哇，结果这边有个洞哦，马战车可以进来。向左右开弓，这提示先去处理左边的蒙古突击，右边的村民已经被马战车开打，好像没有注意到的样子哦。哇，又死了几村，被骚扰到有点惨，被迫拉村走掉了。好，这里补了一些箭塔，下方又补了一个瞭望塔。好，下方补了一个工程机制造所，这个工程机制造所补的有点疑惑，因为蘑菇图自己打工程器伤害是额外增伤的，不管是打头车啊、弩炮，其实都是结很快的，但感觉好像要马上崩掉了。这里老头数量不够多，出来老头又被解掉。哇，小恐龙这边直接炸裂。NBL 这边转出了一级农，准备要来撒农田，三 TC 开农。但正面部分朝鲜不敢冲进来，因为里面的老头太多了。小恐龙这边被迫转到了城堡下的牧区哦，但朝鲜这边也可以继续把马战车放在这里做防守。这时候 NBL 点下帝王四代，蒙古这边则是转出了三 TC， 准备要来弄起来。但这边经济来说还是比 NBL 稍微差了一点点，但差距不多，55村打59村。而且现在 NBL 他们有海图的优势哦，捕鱼的优势非常大哦，这些鱼群哦，沙西米哦，可以吃到非常多的肉。可以让他们一段时间不需要有农田也可以继续产出村民还有这个猎蹄师。好，这时候大陆皮图直接转出了二级农二级社，要直接转大象吗？打这个象攻。好，这边再补了一些房子跟市集，防守对手进来，但这里有根箭塔，但村民还是被射掉了一些。哇，二级社没有好，射得有点痒。好，小恐龙这时候有喘息的空间了，稍微可以喘口气。现在全部往 NBL 家里冲。好，冲进来了，后面有四只老头直接招。这时候招来得及吗？差一点就招到了。哇，这边撤得蛮快的。好，蒙古突击出一进来，想去抓上面的老头吗？还是要先抓下面的村民呢？好，下面有几只挖果子的村民应该是跑不掉了。哇，这个单道雪很准。哎，没有吗？这个怎么打歪了 ？OK， 小恐龙这边还在防守当中，转了一些弩炮。好，村民继续守进去。NBL 这边遇到了马战车跟蒙古突进的压制，压力非常的大。但帝王时代快要好了，这边收村的数量有点多。好，一升到帝王时代，先点下了三级射跟战矛兵的升级。哦，一定要这样打哦，不这样打的话，真的是打不赢哦。这边马战车打建筑物也是很痛，远防又高，一只血还有150滴。好，老头照一下左边这只过来的马战车，没空。这时候猎蹄师冲去打了一下朝鲜村民，赚到了几寸，还不错，小伤到了一些朝鲜的经济。好，战矛兵动升级好，后面直接按出了两个射箭场，开始在出战矛兵。这边的朝鲜三台马战车被刀抢走，老头残余跑到了城中心下方进不去，因为里面有15个村民的关系哦。好，这时候 NBL 的村民数有点下降到了剩71村，蒙古这边则是还有81村哦。小恐龙这边可能要想点办法帮忙一下自己的队友， NBL 可能会有点难受，但他这边要骚扰可能也不太好骚扰到，除非要找到对方的一个破绽，在控马战车的时候偷偷去打一下之类的。好，但这边撞城堡有点危险。现在立陶宛这边其实可以直接考虑双 TC 开农上去升帝王时代
然后转巨头给对方压力了，然后让 NBL 有足够时间转出乌兹刚跟三级色这个战矛兵，还有这个大象象弓，应该就可以逆转战局了。那蒙古这边则是要尽快的转出更多的落马出来哦，好，甚至要转出这个草原骑兵哦。草原骑兵可能是不是那么重要，但是大落马一定要赶紧转出来。不转大落马的话，蒙古图记会一直被压制住，还有这个精锐部分要赶快升上去，要点的东西实在是太多了。好，这时候小恐龙果然升到帝王时代，小恐龙非常清楚，他知道他的使命是什么。帝王时代一好的话，有巨头至少多多少少会给对方压力哦，就会给 NBL 争取一点时间哦。好，三台巨头出来。NBL 这边两家都点帝王时代了，这就是捕鱼的优势哦，经济非常的好。到时候小恐龙也点下了第三栋城镇中心。蒙古这时候一升了帝王时代，准备要来拆除小恐龙家的巨型投石机，还有后面的城堡咯。好，这边用招降到的马战车到了蒙古家里做一个骚扰。下方码头一直有在补哦，这个是细节。为什么要补码头？是因为码头的部分哦，可以让这些渔船可以更近距离的放肉，不然它一开始码头在这里哦，这样来回就会很远了。好 ，NBL 现在看到自己的队友被暴打成这样子，哇，好惨！小恐龙把所有村民收进去，但可能也没有办法挡得住这一波的马战车。好，这边这个城堡扛了很久，朝鲜终于把自己的石头给修完了。好，这根城堡打掉之后 ，NBL 就可以正常的出门了。但朝鲜这边就很危险，蒙古这边过来救一下，边来盖城堡村民。但后面战矛兵数量很多，而且攻击速度很快，这就是打裸 P 图的战矛，疯狂放矛。好，那这边有点惨哦，自己的帝王时代升级被打掉了。所以这边没有办法把升级时代升上去，小恐龙这边重新研发了帝王时代，一级弓也补下了，提升一下立体式的伤害。战矛兵开始走出来，蒙古还有战矛兵，蒙古跟马战车是打不赢战矛兵的，所以只能往后撤。这就是为什么我刚刚要讲到蒙古这边要赶快转出肉马的原因了。肉马一出来的话，战矛兵就会很好反制回去了。好，当然蒙古这边转出来的是投石车，而不是肉马。NBL 加上多拉贡小恐龙这边还在升时代， NBL 这边则是转出了更多的战矛兵，大象也还没有转，而是转出了五巨头开拆。这根城堡应该能盖好，但村民可能还稍微损失一些，拉了更多村民过来。这边收村，然后又拉了更多村民来盖，这是不是哪里怪怪的？是不是不要收村，直接拉后面村民来盖就好？但好像有点死伤更惨的感觉，因为盖的速度变慢了，一来一往的速度变慢了一点。好，看到巨型投石机开拆城堡当中。好，这时候 ABL 点出了化学。好，城堡拆除当中。现在朝鲜经济开始变差了，没有城堡就没有马战车。现在只用最后的马战车在后面嘻嘻哈哈了。NBL 城堡拆除效率非常好，但是遇到蒙古的投石车还是要小心一点，不然投到一发战矛全倒，就扛不住对方的蒙古途径进来屠一波的巨头了。这边巨头一定要保护好。好，这时候猎蹄师过来帮一下 NBL 拆除掉了巨头，但下面还有两台没有看到，打完之后就是跑打旁边的蒙古途径了。好，但正面的巨头还是顺利拿了下来。上方的马战车直接入侵到了小恐龙家里后方安全的牧区，这个马战车打得非常好，这毛兵还在努力的打村民当中。好，终于化学好了，反击射也 OK， 但投石车要过来能打得到吗？城堡就在后方而已，正面的巨型投石机可能要被后面四台巨头给拆掉。这边 NBL 的攻势来势汹汹啊，蒙古只剩下最后一个城堡，
但小恐龙也是帮忙在拆除城堡当中，只要这个城堡拆除掉的话， NBL 他们就有机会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因为蒙古一旦不能产出蒙古图技之后，就只有投石车，那 NBL 加上小恐龙就可以用出一些落马单位哦，直接拆掉对方的投射就搞定了。好，这时候 NBL 点下了医疗队，要来点一下大象的回血速度，但这边一只大象都没有出哦，怎么会先点这个呢？这个蛮奇怪的。好，结果左边的城堡果然被小恐龙给拆除掉了。NBL 跟小恐龙这一波应该是稳了，后面的马战车也被逼退了走，我不知道怎么逼退了，可能是直接走掉了，家里没什么老婆。好，剩下这边到处游荡的朝鲜村民被战马兵到处被打着跑。这边有非常巨头还在反制当中，投石车的部分也很危险，只要一靠近的话可能就被巨头给打掉。这边用巨头给对方压力非常好，这边猎骑士又再次抓到了一台巨头，小恐龙这边开始帮忙到了 NBL 放了非常多的事情，战矛兵持续在屠杀朝鲜这边的村民，上方的村民可能也难逃一死。好，这时候投石车再度砸了一发，有机会，哇，找到了一台，这个巨头射程真的很漂亮啊，这跟城堡剩700多滴血，不修一下吗？感觉蛮极限的。好，这时候有人会说，为什么 NBL 赶快不用巨头去拆上面的城镇中心哦？是因为如果他往前的话，投车跟蒙古图记哦就可以拆掉，因为就不在城堡的安全的射程范围内了，所以他这边要先确保自己有足够的军力哦，可以抵抗蒙古图记哦跟投石车的情况下，才可以往外走。好，那陶罗皮族这边是转出了火枪配战宝，这个搭配蛮有趣的。好，投石车直接硬砸蒙古图记，蒙古图记在一边闪子弹，闪得很危险。好，少量猎体师又再过来，终于瞄准了城镇中心，猎体师直接开顶村民，三下就是一只。这边朝鲜村民越来越下降，这时候对手突然打出了狙击。好，恭喜小恐龙跟 NBL 这一对佳偶拿下这场比赛的胜利啊！哇，小恐龙跟 NBL 的搭配哦打得还算不错，小恐龙确实也是又靠一己之力哦撑下了1-2的场面。虽然对手也是很快速的转到 NBL 的正面，但 NBL 也是及时的转出战矛兵哦，防守住了蒙古图骑跟战矛兵的骚扰。那 TC 也继续陆续开下去，后续虽然没有转出大量的乌兹钢的步兵哦，但是直接转出了相弓哦，相弓还在生产当中，14支的相弓，好，开始在生产当中，还没有出来。那相弓一出来之后，确实蒙古这里就没什么机会了，因为相弓一出来出落马也扛不太住，蒙古图骑也打不太赢相弓的部分，一定要转战吧哦。那但是能转战矛兵的朝鲜哦已经被打残了，基本上也再起不能了，要转出战矛兵也是不可能了。好啦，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了，各位拜拜。